再看他一眼，人呢？啊！完了，连问都不问我，肯定被王小倩给感动了。哎，对了，曼曼，你在这干嘛呢？啊，我感冒了。你怎么感冒了呢？啊，昨天，我是被为一个人在雨中被雨淋感冒的。那谁呀？还值得田经理为他淋雨？他好幸福啊。是啊，这个人就是你。是我？是啊，昨天我看到你发的朋友圈，上面有一张咱们小区雨中的照片，上面还有一段文字，这段文字在我脑中久久的不能忘怀。啊，寄相思风雨中，啊，寄痴心风雨中，难解百般愁，相知爱意浓，情海变苍茫，痴心遇冷风。这是一句也没背下来呀、啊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在雨里痴痴地等着你。为啥呀？因为我想用我的痴心感化你。但是等到了今天早上的彩虹，也没有等到你。哎呀，我就是发个小感慨，你水瓶座啊都是玻璃心，一到下雨天啊就有那么一点小伤感。哎呀，你说你怎么那么傻呀、啊、为了你我宁愿变傻。哎，你腿怎么了？在雨中寻找你的时候摔伤了。哎呀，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呢？快来先坐下。哎呀，真是的你、啊、疼不疼啊？哎呀，疼啊。但是为了你摔伤一条腿又如何？为了你摔伤另一条腿又如何？来吧，来吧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哎呦我天哪，这些话说的我呀自己都想吐了。笨笨，没想到你这么在乎我。当然。我让你干啥你知道吗？你不让我帮你取行李吗？你要不帮我取行李，我自己回来取行李，那我这计划不就全泡汤了吗？我知道，这不一进门就让小米粒给我揪住了吗？他说了，如果这阵儿不带他去，他就把你的秘密告诉大家，让你也去不了。你过来，咱俩去东湖的事儿，小米粒知道了啊。田笨笨，是不是你把我出卖了？不是，刚哥，你啥意思啊？啊，我这么坚强个人能出卖你吗？小米粒，上来就跟我软硬兼施。嗯，威胁我啊，恐吓我，我都没说好，最后给我来个美人计。你将计就计了啊？呸，你还好意思啊？你过来、哎、咱俩去东湖干啥去啊？咱俩是旅游吗？最近连着降暴雨，东湖水位涨起来了，现在都在防汛，人志愿者都上去了，咱俩也是志愿者，咱俩能不去吗？我知道，小米粒说了、啊、也要为防汛做点贡献。哎，去你的吧，他做什么贡献呢？他会防汛吗？他学过防汛知识吗？啊，他懂什么？他会游泳吗？哎，他会游泳。他会个屁，他就会狗刨。还会游泳，还在岸上练的，把我那草坪都刨了一坑，为这事我还没找他呢。他去，是他救别人还是别人救他？舒服的。你说你怎么搞的呀你啊？哎呀，你说这事儿也赖我，我一时没盯住你啊，你就犯这样的错误。年轻啊，你真是太年轻啊你！我看你是有病，脑子进水，你太不像话。赵刚子啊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好像我是经理，你是副经理吧？站好啊，挺胸，抬头，收腹，收腹，立正。给我上上课了。哎呦我天，我就问你啊，那你以后想不想当我的妹夫？
想。以后你要是跟小美人成了，你是不是我的三妹夫？是，我是大姐夫。大姐夫，咱俩中间可还隔着个二呢。照级别，你差我可有一段距离。还跟我来这套，你站好了，挺胸，抬头，收腹，稍息，立正，趴下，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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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来。没大没小，你跟你当姐夫，你这样，你想不想跟小米粒成？我想。小米粒在这家里边最听谁的？最听你的。你不把我搞定了，你能搞定小米粒吗？我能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听我的。嗯，听见没？我听你的。一会儿他们出来以后，你就说你不能去东湖。那为啥呀？你就说你有病了。这小广场有缘，以前吧我在这丢过卡，现在妈捡个钱包，嘿嘿嘿，我不要，我是拾金不昧，像你呢。我呀先把我这钱存上，然后在这等施主，要不然待会儿说不清楚了，对不？嗨，干啥呢你？烦人，都让你给整乱了。小姨夫爷爷啊，你干啥呢？我捡个钱包。捡个钱包啊？啊啊，我明白了，小姨夫爷爷，你是真厉害呀！你捡个钱包，把钱存起来，包还给人家。什么玩意儿？这钱是我的，钱包是我捡的。我上来我不存了，啊，这样行不？我在这等，等失主，然后你在这给我作证，我捡的啊。小姨夫爷爷，刚才我跟你开玩笑呢，来。等事主，等事主，那个小姨夫爷爷呀，我觉得啊，这丢钱包这人肯定是咱小区的，咱不能光等，咱发个朋友圈啊，让更多人知道，失主才能更快的找到，你说对不？哎呀，还是人家年轻人现在脑瓜灵啊！来来来来来，拍个照，发朋友圈，来给我也发一下子。好嘞，啊，我也发朋友圈。哎，发过来了，发过去了。哎，那我现在先上个厕所，完了以后你在这儿啊，等着人家来了以后赶快喊我啊！哎，小姨夫爷爷，你怎么一上磨屎尿就多呢？可不嘛，我这你才懒驴呢，烦人！我上个厕所，一会儿就回来啊！快快回来！霞啊，快帮我找点东西，找啥呀？钱包丢了，你钱包丢了啊？张总啊，你是不是看见我发朋友圈了？看你什么朋友圈？我这手机都没电，打不开了都。张总啊，啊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呀，应该喝瓶富红矿泉水，这里边含丝，你好好思考思考。你看一边待着，你好好思考思考，钱包丢哪了？到哪？丢哪了？咋的？你看见了？没思考出来呀？啊！我告诉你吧，让我小姨夫爷爷捡到了啊！哎，张总啊，你那里边有钱没？你废话吗？钱包里能没钱吗？坏了，我小姨夫爷爷要把钱密下啊！那个张总啊，你别着急啊，他上厕所了，一会儿就回来，回来回不来，那就看你运气了。哎呀，这小广场挺有意思。在咱们这个家里，您是大姐夫，我是二姐夫，按顺序的话，得病也应该您先得呀。怎么就我得上了呢？不公平。淑芬啊，哎，你吐的是有点脏。哎呀，行行行，既然你把话都说到这个份上，大姐夫呢也往你身上吐点干净的，你品品。你说，是吧？你看啊，就咱现在的日子多好啊！是，人得知足，是吧？老话说知足常乐，是不是这道理？是，对不对？你看你事业有成，二米六又这么年轻漂亮，两个孩子多可爱呀！别老把自己弄得太累了，就算挣100万。1000万，大姐夫，一个亿，
钱现在对我来说都无所谓，我现在最大的愿望就是我的两个儿子能将来一直姓钱。这大姐夫还得跟你说，得做好人，对吧？得做那善事，别老想着坑人。大姐夫啊，这一点你可能误会我了。其实我在外面生意场上啊，我口碑很好的，我从来不坑别人，我专门回家坑你。那个顺风啊，嗯，你为何如此执着呢？在外边累了一天，太辛苦了。回家以后看着你跳在坑里，我减压。啊！哎呀，什么玩意儿，顺风，你吓死我了！哎呀，要命的来了！哎呀，顺风啊，你这人家是走三步接电话晕倒，手机就在你身上，哎呀，你扔他干什么？哎呀，三步以上了，大姐夫，你帮我接吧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，你这家伙，你这烫着你！哎呀，我不敢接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哎，你好，你谁呀？啊，我赵刚子。刚子啊，哎，我老刘他媳妇儿，顺风在吗？啊，顺风在。那个你说吧，他能听得见。你说，顺风啊，哎，老刘情况不好啊。本来呀，他到医院了，医生让静养，尤其不让说话。啊，他就是不听，他总在那喊顺风，顺风啊，他喊你。他喊我？不是，他现在咋样了？让医生给推走了。啊。临退走前呢，老刘喊了一句，他说：“顺风啊，快来呀！”嫂子，你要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地方，你就说，好呗。好，你让顺风抓紧吧。哎，顺风啊，你抓紧吧，那边着急了。没事，咱不去啊，顺风，咱不去，你别紧张，你说话呀。哦，明白，你现在不敢说话了啊，刘总，啊，身体比你好，都给推走了，你说话，我能听懂。能，你都坑我这么多年了，我太了解你了。你，挣钱、喝酒，都是浮云。你，牛。